中文短句子第10集。这次你可别怪我，这次你可别怪我，我们两个合不来，我们两个合不来。我的话得罪他了，我的话得罪他了，我受不了他了，我受不了他了。你不是一个人，你还有我，你不是一个人，你还有我。咱们两个真是没缘分啊，咱们两个真是没缘分呢。我们就是缘分尽了，我们就是缘分尽了。没什么大不了的，没什么大不了的。我已经戒酒了，我已经戒酒了。我饿得没力气工作了，我饿得没力气工作了。我不敢一个人去，我不敢一个人去。他逼我吃蔬菜，他逼我吃蔬菜。你逼不了我，你逼不了我。他失恋了，安慰一下他吧，他失恋了，安慰一下他吧。我越想越头疼，我越想越头疼。我今天正好有空，我今天正好有空。你走慢点儿，我跟不上了。你走慢点儿，我跟不上了。我有话想跟你说，我有话想跟你说。我还不想回家，我还不想回家。我想去日本旅游，但机票很贵。我想去日本旅游，但机票很贵。我没钱交学费，我没钱交学费。我今天不想出门，我今天不想出门。在这里没有网络，在这里没有网络。我家停电了，我家停电了。